校长、副校长、各位首长、各位老师、各位家长、各位毕业的同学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非常荣幸参加今天的盛会。首先要恭喜大家顺利的完成学业，同时要感谢校长和各位，让我有机会跟大家分享各位的荣耀、各位的喜悦。坦白说，我已经忘记当年的毕业典礼有哪些贵宾说过什么话。这大概是许多毕业生共同的经验。但是我还是希望大家能够记得一句话：每天开怀大笑。各位看过一副对联，在弥勒佛旁边：大度能容，了却人间多少事；满心欢喜，笑开天下古今愁。有时候我心情低落的时候，想起这副对联，它提醒我要懂得放下，要懂得开怀大笑。我就真的笑一笑，笑了之后，心里的闷气消了，精神又来了，又可以开始工作。各位知道西方有一句谚语 ：“Laughter is the best medicine。”笑是第一良药，真的有点道理。各位读过一位作家王鼎钧的文章，他也说，传统上开门7件事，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他认为还有第8件就是笑。所以各位如果记住这个话，从今天开始，每天大笑几回，以更好的心情、更积极乐观的态度来看待你的生活，来面对你的人生，我想我会非常的高兴。笑除了有益健康之外，也是对人传达善意。假定每一个人每天都会笑一笑，我们这个社会充满了善意，其实是很好的事情。我个人回顾过去几十年，我就是一连串的许许多多的善意，给我帮助很多很多的事情。我当年能够跟台大结缘，到台大法律研究所来念书，就是一个例子。记得那一年法律系读到最后一年，我决定要考研究所，每天在中兴法商学院河江街图书馆念书。有一天下午念得闷了，就想到外面来透透气。结果一出图书馆的大门，有位同学擦身而过，顺便问我一句，说：“台大法研所你报名了吗？”我反问他说：“开始报名了吗？”他说：“今天最后一天，下午5点钟截止。”我一看表，4点钟了，我赶紧掉头回图书馆把书收一收，冲到河江街拦一部计程车，回到我当时跟朋友一起住在中山北路那里，然后拿了证件就冲到台大来。到达报名的会场4点50分，还有10分钟5点。那个时候桌上的报名表统统收走了。我想报名处的先生小姐没有想到这么晚还会有人来报名，不过还好地上有一张，上面呢还有半个球鞋印，我就捡起来把球鞋印擦干净，然后上面显然写错了几个字，丢掉的，我把那几个错字涂掉，很快的填好了报名表。但是问题来了，我匆匆忙忙赶来，身上只有学生证，我没有成绩单，没有在写证明，然后依照规定是不能够报名的。我就跟报名处的先生商量，说你先让我报名，我1个礼拜之内补足证件，假定没有补足，你就收回我的准考证。我都没有话讲。这位先生非常的善意，非常的通融，让我完成报名手续，我就这样子进了我们台大的法律研究所。事实上，当年我小学毕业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民国47年，你看主计处的统计资料，我们的人均所得只有162块美元。今天你看看我们去年的统计是16000多，所以那个时候小学毕业的乡下小孩多半就没有再升学，我也不例外。但是有一天，我的级任导师吴灿辉先生
现在还住在宜兰，来做家庭访问，跟我爸爸妈妈说：“你这个小孩子会念书，也可以念书，应该让他继续念。”我爸爸妈妈本来就很重视教育，再加上尊师重道，就答应了吴老师。我就这样子进了中学。我猜想，当年如果没有吴老师来访问，我可能会跟只有当然千万分之一的机会吧，会跟只有小学学历的王永庆一样，变成赖永庆。中学念完之后，果然就没有考大学了，这一次是真的了。在家里蹲了3年，召集令一到就去当兵。当兵的时候分发到成功岭担任教育班长。各位知道，当时大学考完之后上成功岭受训，或者大3暑假上成功岭受训。我那个时候跟大专兵非常投缘，很谈得来。他们看着我退伍的时间一天比一天接近，每天都在担忧退伍以后怎么办。那个时候就鼓励我说：“你这么爱念书，继续念书吧，去考大学。”我想没有别的路，就说好吧。他们很善意的把他们当年考大专联考的书一本一本借给我。我每天4点钟起床，到操场旁边有路灯，在路灯底下一念2个钟头，一直到6点钟吹起床号才回营房。白天出操打野外，一本书藏在野战服里头。各位知道，成功岭是台湾太阳最大的地方。出去，太阳一晒，里边的衣服湿了，书也湿，也都湿透了。我就利用空档，把书拿出来念，一边念书一边晒书。有一天打野外回到营房，有一位狱官排长拿一叠书给我，我一看这个书原来是我的，摆在内务柜里头。他说：“赖班长，你不知道，今天呢早上我们连长呢，他是至今非常严格的人，检查内务，照规定呢，内务柜里边不能够摆书。他就把这个书通通丢到床铺底下。”这位排长说：“我平常看你念书念得这么用功，我爬到床铺底下，一本一本的捡起来。”那个是我一生当中很辛苦、很彷徨的时候。他们这样帮我忙，帮助我在退伍之后顺利的进了大学。这样的故事我可以讲1个钟头，当然我今天不会讲1个钟头，各位不要紧张啊。不管是我们台大的职员，还是学校的老师，还是成功岭的排长、大专兵，他们的善意改变了我的一生。我不清楚各位每一个人的求学的历程，但是诚如刚才李校长说的，我相信今天各位顺利的拿到学位，除了自己的努力以外，一定也是父母亲、很多的师长、很多的亲友，大家善心帮忙的结果。各位说对不对？掌声谢谢他们好不好？这样的善心，其实也改变了台湾社会，让台湾变成一个更温暖的地方。过去我在台湾省政府跟行政院工作的时候，每年台风之后、地震之后，都会参与救灾的工作。我记得很清楚，1996年7月底，超级强烈台风霍伯，各位可能不一定有印象，以年纪推算，各位当时可能还在小学吧。在台湾各地造成很大的伤害。我在救灾的过程当中看到，到处都是志工、宗教的团体、慈善的团体、公益的团体。那一些志工从早到晚在那些灾区，没有水、没有电、没有东西吃、没有衣服穿的地方，他们去发放食物、发放衣服、发放棉被、发放救济金。我看到慈济、佛光山一些义工，还帮罹难者助念。我也听到灾民说，有一群善心人士组成的，各位可能听过嘉义行善团，他的负责人还得过菲律宾的麦格赛赛奖。他们平常一个人100块、200块捐出来的，礼拜六、礼拜天去做义工造出来的桥，在强风、
豪雨当中挺过来，在一片废墟当中特别显眼。即便是平常没有风、没有雨的时候，我们也到处看到义工。我每一次到行天宫、到各地的寺庙去看，总是有很多的义工在帮忙。到医院去看，一进门就是义工。我到一些社福机构去，也看到更多的志工在帮忙。譬如说阿尼社福之家，各位可能知道，收留了很多很多失学的儿童跟少年，让他们回到学校，让他们重享家庭的温暖。我们在台大绕一圈，也看到很多的大楼、很多的建筑是企业捐献的，他们也提供很多的奖学金，帮助清寒子弟。各位一定告诉我，在过去的4年或者几年，各位在台大的时候，在紧张繁重的功课当中，一定也挤出很多很多的时间来做志工。我相信这样的志工不会短视近利，不会只顾眼前的利害。这样的志工会真心与人为善，乐于帮助别人，也乐于服务弱势。我想各位都知道，如果这个志工的精神能够发挥，能够具体的贯彻敦品力学、爱国爱人的精神，我想台大不但是在学术界变成一个学术重镇，它也可以在传播爱心跟善心的方面做一个领航者。我想，刚才李校长也提到了一些工作态度的问题。我听到很多的志工告诉我，虽然他们做这一些义务的服务，出钱出力非常辛苦，但是本于宗教信仰或者其他的信念，他们不觉得辛苦，他们很投入，他们非常享受自己的工作。不管什么原因，各位同学能够享受自己的工作，乐在其中，是人生非常美好的事情。各位一定听过 Steve Jobs 说的一句话 ：“You have to love what you do。”我想，各位也记得2000多年前，在《论语》里头，孔子也说过：“知之者不如好之者，好之者不如乐之者。”懂得把事情做好是很美好的事，喜欢自己的工作是更美好的事。假定你能够在你的工作中享受很高的乐趣，那是人生当中最美好的事。我记得是1977年的冬天，我在哈佛的第2年，有一天呢下大雪，一个晚上积雪非常非常的多。我看到马州的州长宣布呢，上班上课都停止，马州进入紧急状态。那个时候我住在学校的宿舍，很好奇的去看看外面的雪景，同时也弯到学校老师的研究室去看一看。居然发现指导我写论文的罗斯教授 Professor Louis Ross 就住在他的研究室里面，在那边写东西。我就问他说：“今天交通都断了，路上积雪还没有铲除，车子根本不能开，你怎么来？”他说：“车子不能开，可以走路来啊。”他在风雪当中奋斗了将近1个小时，还是到学校来。今天有法律系法律研究所的同学学财经法，一定知道罗斯教授的大名。他的判决书，美国各级法院引用的次数超过1000次。1961年甘乃迪就任总统之后，第一位就找他要出任联邦政管会的主任委员。基于学术的热爱，他婉拒了，他选择留在学校里面继续教书、继续写作，终其一生没有改变。1991年4月，我得到艾森豪奖金，有个机会到美国去参访，我就顺道回哈佛去看罗斯教授。那个时候呢，他已经77岁了，他在7年前就已经届龄退休了。
但是退休之后，每天还是回学校去，新的书一本一本的出来。我进他的办公室，看到满桌都是稿纸。我问他，说：“你现在写什么？”他说：“他有一套12册的书，已经出了6本，现在这个是第7册。”我问他一天写几个钟头，他说绝大部分的时间都在写。他特别告诉我，写书不能够只是朝9晚5。他说你要热爱自己的工作，乐在其中，一生都投进去，这样才能够写书，这样才能够做事。30多年来，直到今天，这几句话都还留在我的心头。30多年来，他当年在学中跋涉到学校的画面，还一直留在我的心头。各位读《论语》一定知道，孔子这样子形容自己：“其为人也，发愤忘食，乐以忘忧，不知老之将至。”我相信孔子一定在读书跟求知的过程当中获得极大的乐趣，忘了吃饭，忘了忧愁，也忘了人都快老了。各位读过王国维《人间词话》里面很有名的3境界说，他认为成就大事业、大学问的人，一定会经过的境界，中间第2个境界，就是衣带渐宽终不悔，为伊消得人憔悴。当然，各位知道这个原来的词的意思，这个“衣”是讲心中舒服的人了，但是王国维把它转介，变成你所追求的理想、追求的抱负。各位读过居里夫人的故事，她1903年得到诺贝尔物理奖，8年之后再得到诺贝尔化学奖。你看他一生为了做研究、做实验，吃尽各种苦头，历经多少困难，最后因为暴露在太多的辐射之下，鞠躬尽瘁，死而后已。我们觉得非常的惋惜，非常的敬佩。但是我相信，他一定在研究跟实验当中获得极大的乐趣，因此愿意生死相许，无怨无悔。各位同学，今天怀着炙热的理想离开学校，展开人生新的阶段，也要开始面临一连串的选择。人生本来就是一次又一次的选择。我想请问各位，你们会做什么样的选择呢？我假想50年之后，有一天，你跟你的老伴携手回到台大的校园，看到熟悉的椰林大道，看到熟悉的醉月湖，你很自然的会回想过去半世纪走过的路。我希望那个时候，你会很高兴的对你的老伴说：“这一生，我选择每天欢欢喜喜的，每天开怀乐观的。我选择惜福感恩，与人为善，乐于帮助别人，也能够成就自己。我选择热爱自己的工作，全心投入，乐趣无穷。”在想象70年之后，你一定也满头白发，有一天坐在书房里头，也许你的脑海会闪过李商隐的2句诗：“永忆江湖归白发，欲回天地入扁舟。”大意是说，年轻的时候有机会发挥自己的专长，服务社会，实现抱负跟理想；年老之后归隐山林，悠游自在。这一直是传统读书人所追求的境界。那个时候，我希望你能够这样总结自己的一生：一切都很接近理想。如果人生重来，我还是会做相同的选择。祝福大家，谢谢。